去向你们发育一下。妈呀，怎么就变成香蛋铁男？这样我不能吃野怪了，好烦、哎。那我就不能吃野怪了呀，哥们！哎，还在装，我的妈呀！哎，烦死了，这个亚瑟好烦！哎，别！哎，这亚瑟好烦啊，跑得贼快呀，兄弟们！在干嘛？真的是挺快乐的。亚索怎么打铁男？这版本铁男就是无敌，11.15我就是铁男的版本。我又找到一个版本档案了，兄弟们，知道吗？酷宝又找到一个版本档案，那就是经过我今天开始，这个英雄就叫经过，好吧？就是经过。到时候如果你们身边的人朋友问多一米在玩什么英雄，你们就说金贡。在装什？打不过，打不过，我操！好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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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完全打不赢垃圾英雄。我们破败之王死了之后又复活了。英雄联盟垃圾游戏，哎，这新英雄真的是太变态了！哎，这样复活我真的是吐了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请不要再死，爱你们的。垃圾英雄，垃圾英雄，垃圾英雄，单挑打不过，亚索玩的快乐是吧？一个 Q 空 W 空 E 空 I 空 O 空全空一个，玩不玩？怎么打呀？不好意思，我又来了，大哥，气不气？气不气？想骂人对吧？所以你干嘛选亚索啊？200万熟练度有屁用呢，大哥！我说了200万、300万、500万、1000万都没有用，都打不过多硬币的铁男，都打不过金贡，金贡永远的神，金贡就是单挑 king， 金贡，金贡，哎，中听说中路杜城不要了，那我就疯狂吃杜城，哥们，没闪现的要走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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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呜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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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耶，打贡打贡金贡。英雄联盟8把游戏，太懂了，大哥，懂事啊，是我的水友啊。他排到我刚跟我刚才第一句话就跟我直接说那个什么，硬币哥，你还记得我吗？你玩豹女欺负我的鳄鱼什么什么什么，之前跟我 solo 的那个水友，谢谢孤宝送了100个飞机。哎，这亚索怎么又上去了呀，哥们？能不能跟我打呀？版本答案进攻，那、啊、船长呢？船长不算，船长不算不算不算，船长是德贡啊、哦，他那把单下了下一个德贡，这个叫进攻，那个叫德贡。别装逼行不行啊？走位躲你的 Q， 预盘你的走位，预盘你的走，预盘你的走位。操！原谅你，嘿嘿嘿嘿！妈呀，在你在装什么？妈呀，装不装？继续装试试看。我吃你的 F6 刚吃了是吧？走位走位，好，躲在防御塔，在塔下打不到他呀，太恶心了这个英雄。这么想的话，这个英雄好笨啊，兄弟们。
别人在防在塔下挂机，我打不到他。不要先吃 F 六，先吃这个河蟹啊！英雄联盟八把游戏，怎么都在说这个啊？哦，要在塔下等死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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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！呜呼！下次别再选亚索了，哥哥，我跟你讲，别玩亚索恶心队友啊！这个垃圾英雄，我来了，兄弟们，英雄登场！赶紧跟我单挑，这是恶人吗？不是吧？哦，吓死我了，我以为我刚拉的是恶人，那个新英雄有标，那个什么，标记。如果拉了那个人，队友没有复，没办法复活。我怎么看谁是恶人啊，兄弟们？哪有那个印记？哪有那个标记啊？那印记在哪？是在头上吗？我没注意到。哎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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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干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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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干！我操！恶心恶心恶心心，恶心恶心恶心心，恶心恶心恶心心。嘿嘿，觉得打得过是吧？觉得打得过是吧？觉得打得过是吗？真打得过，确实。我要躲一下他的 Q， 因为我有反甲，他 Q 到我防御他会打我。走位，往右边走，躲一下技能。一刀了。走位，走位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世界上有一个英雄可以这样杀人，什么意思啊？这个英雄玩不玩？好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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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在自己的塔下满血被越塔杀。哎，哥们，不会是打不过吧？哦，加油加油！呀！垃圾英雄队友全复活了，哈哈哈！垃圾英雄队友全复活了，玩不玩？打完一波团还是五个人，哎，真是个垃圾英雄！我带三十秒，小约会过来。我在这里等阵营，不是阵营，蓝色视频勾引，他会过来的，兄弟们。杀一只啊，算了，别杀了。哎，这怎么有阵营啊？哎，别别别别，杀不死，杀不死，杀不死。走位。二二限二限二限二。我不知道你这个人在装什么，我不知道哒哒你在装什么，兄弟。身上还有3000块钱，啊？怎么就点了？